跑连锁率，只是说这个求那个好的 Maclaurin series 就中心在0咯，对哦。好 ，Find the Maclaurin series 啊 ，FX 给的是这个对哦。好，然后那还要求它的收敛半径对哦。好，就除了把它展开之外，还要求收敛半径对哦。好，展开的部分好，展开的部分是这样。好了，泰勒级数这边已经这个东西讲过好几次了，对，就是泰勒级数里面的各个方法里面。我觉得你考前最需要再稍微看一下的，应该还是二项展开啦。二项展开因为没有那么常用到，就怕你有点生疏了，对哦。好，所以这边的话，第一个，这种是要写嘛，对，这是没问题啊。对 ，OK 哦，好，然后再来二项展开，和二项展开的大家知道，二项展开我们展的是1加 x 的 p 次方嘛，好，这个东西就可以展开，对，但要1啊，对，就以前我们做二项展开，这里都这边一定要1，而且它展开里面第一个其实就1嘛，然后再来是什么 CP1x 嘛，对，然后再来再往下，对 ，OK 哦，好啊，所以它那个其实都要1，对，好，那它现在不是1，对，它就是16，哎，这没有什么问题啦，对，好啊，大家其实如果那边前面都做过题目够多的话，这种都小问题的，你不是1就想办法变成1啊，好，当然不能随便除以16啦，对，好，所以那你把16提出来好了嘛，啊，写慢一点了，对。这其实就这样啦，这不是什么大的技巧，对，一开始大家一定是先这样做，对哦，好吧，你就把16提出来就变1啦，对 ，OK， 好，那16的好次方照取啊，对，所以16要负1/4次方嘛，那后面那个1减掉16x，对，这个也要负1/4次方，对哦，好，那这样看起来就把它调成1了嘛，对，好吧，对，调成1不是什么难事啊，对哦，好，然后再来就可以展开了，对哦，好，那好啊，那先想一下前面的吧，前面16的负1/4次方是4/4次方是2嘛，对啊，那负的话再分母啊，所以这个前面的是1/2了，对，好，那这边的话你就真的就可以展开了，对，好，所以第一个是1的。然后再来是负1/4取1的，然后这个当 x 哦，负的16分之 x 当 x 嘛，哦，好吧，这一次方的哦，好，然后再来负1/4取2的，然后负的16分之 x 的平方的，好，那他没有讲说你要写到第几项，他只求 Maclaurin series 对，那所以看起来你就全部都要写。对，好吧，我觉得这第一个麻烦还是在后这一般项的问题。好了，一般项你就一开始当然是这样写啦，好吧，一开始当然这样写就没问题。好，那一般项的就先这样写到对哦。好吧，那写到之后好，那再来剩下就是。那还是要把它写漂亮一点，我觉得对。你说如果只写这样行不行？我不确定会不会给分了，对，会给啦，我觉得会给啦，对，会不会扣我不太确定，对，好吧，看他挑不挑剔吧，我觉得对哦，好了，好吧，所以这个东西我们要把它稍微写的漂亮一点的啊，好，所以写漂亮一点的话，那就是这样子喽，对，那好吧，负1/4取 n 嘛，对，好，大家还记得那个 combination 是怎么算的？所以你是从负1/4开始。然后倒数 n 个嘛，他自己算一个嘛，然后再来就减1的，好，就减1的 ，OK， 好，然后那其实减1就负5/4啦，对 ，OK， 好，那减1减2，然后你要减 n 个，对，所以是负1/4减掉，他第一个是没有减，他自己算一个，所以等于是从0开始，等于从减0开始，你要这样想。对，你从减0开始啊，减1减2，你要数 n 个嘛，所以数到 n 个是减掉 n 减1，对，不是 n，对，是数到 n 就多一个了，对的，好，你这要减 n 个嘛，你等于是从减0开始，对，好，所以你先你可以先这样写到，对，好，那底下是 n 阶乘啦，对，好，这就没问题的哦，好吧，所以一开始你可以先这样写到，对，好，那写到之后，好，那再来你就简单算一下，对，这东西是。好吧，这个东西如果你负号提出来的话，
那是我看4n 减4再加4n 减4再加4n 减3嘛，好吧，最后这个大概就这样，对，好，我们就想办法把它写漂亮一点，大概是这样哦。好了，那所以那个系数的部分是这样，那这边还有16啊，对，好，所以还有-1的 n 次方，对。然后16的 n 次方的分母，然后 x 的 n 次方，对，好，一开始大概是这样的哦。好，然后那你再看怎么样把它弄漂亮一点，对，我觉得大概可以这样啦，对，就是通常是符号会先合并。就是你要合并这种东西的时候，你一定符号先看，对，好，所以符号的部分看起来是还好，对，因为你这里每个都负啊。所以呢，你可以把这个，就是我看啊，就把这些负号，包括这个，对，它其实每个括号都是负的，对，你可以把负号全部先提出来，对，好，负号提出来之后呢，那你就想要那几个负号，那就 n 个啊，那不倒数 n 个，对，好吧，所以你这边的负号其实就是-1的 n 次方有 n 个，对，好，那这样一看刚好，对，啊这边也有一个。这边也有一个-1的 n 次方，所以你知道这两个就合并了嘛？对，这两个负号其实就合并，好啊，同理相乘，指数相加，对，所以合并之后是-1的2n 次方啊，好了，没有什么-1的2n 次方了，对啊，-1 2n 次方就1了嘛，对啊，所以等于负号是最后是没有符号了，就全部都正的了，对。你要整理的东西，第一个应该先整理符号，我觉得对，好，你先把那个符号先算清楚，对哦，好，那符号算清楚，你得把所有的负号都提出来了嘛，对，那这样就全部都变正的咯。好，分子的部分，OK，小一点，挤一点，好了，分子的部分我们再单独写一次啊，分子的部分大家看起来是像这样，你就1/4，然后5/4就没有负了，对，等于说你把负号提出去，看起来就比较漂亮，然后。最后是一直乘嘛，乘到4/4n减3，对，大概就这样，对，大概就这样子，对 ，OK， 好，那如果是这样，那你合并起来那就比较方便，对，好，所以你的分子的部分呢，就等于是1乘5乘到4n减3，对，好，然后那分母的部分是4，所以4呢有 n 次方，那本来的分母就 n 阶乘，对。所以这一趴前面这一趴大概整好之后，大概就是这样。对，好了，这功力要自己去练，我觉得对，好，因为我也不确定他到阅卷，你说你就写个 C 这样子，他给不给分？不太好说啦，对，我也不太确定，对 ，OK 哦，好吧，好，那你现在这个前面的系数整好，那再看 S 的部分 ，S 的部分其实分母还有一个16的 n 次方，然后再来才是 S 的 n 次方嘛，对，OK， 好，大概就。就这样，好，那如果是这样，其实差不多好了啦，对哦，好，那所以最后的话呢，就是这两个可以再并一下，我觉得，对，当你不并也可以，对 ，OK， 好，那你可以再并一下啊，并一下的话怎么并呢？就是有2种看法啦，对，一种是。4的 n 次方乘上16的 n 次方嘛，一种是你就那就直接 n 次方就好了，就4乘16啊，对，就64的 n 次方，对。好，所以你直接你写64n 次方，我觉得大概也 OK 啊，对。好，或者说你如果你也可以用4跟16嘛，你也可以全部都用2，对。所以4的话是2的2n 次方，16的话是2的4n 次方，对。所以这样合并的话，同理相乘，指数相加，那就2的6n 次方。这边我觉得看起来都 OK 啦。对，你看你写哪一个呢？课本我写的好像是2的6n 次方，我就把它全部变成2了。对，好啊，所以最后我写那个答案是，是2的6n 次方。对，然后好外面还有1/2。对，好的，我写2应该是外面还有1/2的关系，所以最后那个2的次方是6n加1，然后阶乘，对，然后上面是1乘5乘到，就是上面等于是首项1公差4的等比数列啦，就159这样往下写，对。
OK， 好吧，好吧，那就这样好，然后配上 x 的 n 次方，好，这样你就把它整理好了。整理好之后，你可以把它写成 sigma， 对，好，写成 sigma 去看，就这样 OK 哦，好，好，那写成 sigma 之后呢，好，那这个东西最后把它写成 sigma 之后，好，那稍微小心一点的，从1开始这就没问题，对，好，这东西把它写上去，写成 sigma n 等于1的时候 ，n 等于1的时候就1/4啊，对，那其实就是我看哦，对 ，n 等于1的时候就第一个嘛，对，好，那问题是这个常数项怎么办？对，这个常数项的话，那看起来是你是希望如果说可以的话 ，n 就从0开始。那就直接把常数项也包含进去，把这个常数项也包含进去。如果能这样，那最好。对，如果能这样的话，那就最好。对 ，OK。好，那可是目前看的话，好像不是太可以，对不对？因为你 n 等于0的话，这分子就不晓得该怎么写了。对啊，这看起来 n 是从1开始，1的话第一个才1啊。对啊，那你 n 等于0，那第一个难道是-3吗？这很怪啊。对啊，明明要从1开始啊。对，所以看起来第一个常数项好像又不能把它并到 sigma 里面去，好吧？那没关系啊，那就常数项单独写好了啦。对啊，就单独写就是，好吧？所以你如果看解答在22页最后那边，就我们 sigma 前面有一个1/2嘛，1/2那个就是这个1/2乘进去的这个东西啦。对，那第一项常数项没有把它写进 sigma 里面去，对，好吧 ？sigma 是从 n 等于1开始，对，是从1次方开始的，对。好，最后的样子你看，至少我觉得应该把它整理到这样子了，对哦。好吧，他要马克劳林级数，那你就2项展开就不要忘记了，对。好吧，我觉得这有点难，对不对？不是展开不太难了，是把它最后整理好，有点临场写得很漂亮，有点麻烦，对 ，OK， 好，这是第4题，对，好，然后第4题完了之后，再来还有一个是，他还问收敛半径，对，2项展开那个收敛半径，好，我想这个是真有点麻烦了，对，通常我们讲的等比展开，我们先讲一个大家比较熟悉的，对，大家比较熟悉的是等比展开嘛，对，比方说这种东西那就没问题啊，对，首项1公比 s 啊，对，好，这个东西展开当然就这样啊。OK， 好吧，这是等比展开。好，可是大家知道等比展开的有效范围是，或者说收敛范围是，那公比要在正负1之间，不是吗？对啊，所以你这等比展开，那最后这个 s 要在正负1之间呢，而且没有等号嘛，两边都没有等号，对，等比那个公比是两边都没有等号的嘛，对，就这样子，对 ，OK， 好，那可是如果你好啊，这个等于是。等于是1减 s 的负1次方啦，对，好，那所以如果你一般的情况是2项展开的时候，好，写加写减都可以了，对。如果你一般的情况是2项展开的时候，那第一个1嘛，好，再来好 CP1， 然后 x， 然后 CP2 x 平方，OK。好，那现在就是说，好，那你这2项展开，那个有效范围在哪？就收敛范围在哪里？对，好，我先讲那个很复杂，是真很复杂，对，就是跟那个 p 有关系，它不同的 p 那个范围不太一样，对不对？啊，但是基本的范围就是正负1之间，这个是跟等比是一样的。那我所谓比较复杂，是复杂在端点上面，就端点上到底有没有收敛啊？那个结果我也记不太住，对，这可以去查维基百科，维基百科上面有人有写，那个写了一个就好几个，它分好几个情况啊。对啊，什么那个啊，我也记不太住那结果。对，反正就是端点上面的链散比较复杂，那跟 p 值有关系的。OK， 好了，但是基本的收敛范围是正负1之间的，这个没有问题，跟等比是一样的。OK， 好，二项级数的结果大概是这样。好，那不过你现在你在看他问的这个东西，那就还好啊，因为他只问收敛半径，那所以端点就不重要啦，端点收不收敛不影响半径啊。对，所以他看起来也没有问到那么深啦，其实对，没有问到那么复杂，不然那真很麻烦了，对。对 ，OK， 好吧，所以如果以这一题来看的话，你只是要看那个等比的那个我就2项级数展开的那个收敛半径的话，那简单，对，那刚才我们是把
刚才我们是把负的16分之 s 当成 s 来看了嘛？对啊，所以最后的收敛半径就是负的16分之 s， 这个要在正负1之间嘛？对，所以你 s 是在正负16之间嘛？对，好了，所以收敛半径是16啊。对，收敛半径就16，就这样。好了，就是他也没有问端点，所以我觉得大概也不太可能问到端点。因为问到端点，我真也记不住那答案。对 ，OK， 好吧。那不过你记得说，二项级数那个收敛的范围跟等比是一样的，就是那就看你把谁当 s 啦。对，就你把这个 s 的范围要在正负1之间。对 ，OK， 哦，好吧，你就把这结果就先记一下吧。对哦。好吧，这是那个第4题的哦，有关马克劳林级数的那一题的 ，OK 哦。好